中秋节快乐，我们是 TFBOYS。 在这个团圆的节日，祝愿所有的人都快快乐乐和家人一起开开心心的赏月。中秋节月圆人圆梦圆，团团圆圆，当然还有王圆。感谢所有粉丝们的陪伴与支持，希望所有喜欢 TFBOYS 的人都好好学习，健康成长，为梦想努力，每个人都能成为大梦想家，坚持梦想，一路挺你。